从新庄棒球场到和平篮球馆，第一场的体验，灯光怎么还是一样袅袅的啊？果然是富邦啊！很明显，光线是来自于场上，还有2楼打往场内溢出的光，两边去夹。第二场开始，富邦勇士在动次席的灯光就有开始改变，不确定是否是看到 Threads 上面的抱怨文，明显的光源往动次席去打。至于色温好不好，制造出多重色温啊、光太硬啊，我觉得这都不是重点，有灯就好。都送你光线了，还会抱怨的人可以试着改变可以改变的人事物啊，像是换座位，只拍球场上表演的 FA， 其他时候都不拍。或者使用滤镜把劣势转化为优势，或者是降低光比。你各位是不可能去换座位的是吧？那是不是就加上滤镜就好了？没错，这支影片就展示以下滤镜的搭配使用。至于我使用的品牌是 Villian 瑞丽龙的 Edge 快磁滤镜系列，相较于其他品牌，这个品牌滤镜磁吸的种类比较多样。至于各品牌互相比较的优缺点，可以参考其他 YouTuber 的介绍。这支影片重点不会在这啊。赛前的活动，这一周主题日啊，赛前活动就有集拳会、签名会、慈善拍卖会，诸如此类的活动。但这部分会以签名会、慈善拍卖会为主。看完3日的活动照片，再做个小结：珠光楼胶滤镜、金拉丝滤镜。明显场地光源也是从两旁往舞台照，珠光柔焦可以让整个画面变得更柔和，肤质感觉更好。珠光柔焦滤镜对于近距离拍摄 FA 根本是绝配啊！金拉丝滤镜主要是模仿宽萤幕变形镜头拍摄时的长条形耀光，还有让画面偏暖偏黄。由于签名会的场地啊，后面没有什么可以反射出光源的物体，所以这边效果也不是那么的明显，但可以看到单独拍摄 Jessie 时，瞳孔的反射出直上直下的耀光。卡洛琳这一张则是水平的耀光，由于可以自由旋转滤镜，就可以做出各种斜度的耀光。黑柔焦滤镜、金拉丝滤镜，先放一张在这一场完全没有使用任何特殊滤镜的照片。镜头换成 SEL2070G， 保护镜只装上 BW Master 007 Clear MRC Nano， 但这一场的面光因为光的角度直射眼睛，后来因应要求全部被关掉，我是觉得蛮可惜的啦。这一个场景的黑柔焦滤镜，说实在无法跟前一天那种强烈面光去做个比较。如果单就这一场的照片去观看，没有被光线照到的暗部是没有被提高亮度的。金拉丝滤镜如前面所提，我觉得金拉丝滤镜会让画面整体变亮啊。黑柔焦滤镜、蓝拉丝滤镜，最后一天其实已经确定珠光柔焦滤镜不是我的爱，就只带黑柔焦滤镜搭配蓝拉丝滤镜。灯光配置应该跟第一天一样，同样的 Auto ISO 设定啊，这一天拍摄的就是比较暗。首先第一张蓝拉丝滤镜 Travis 的肤质被真实呈现，不确定有没有因为加了蓝拉丝滤镜而降低一些。第二张黑柔焦滤镜加蓝拉丝滤镜 Travis 脸上光线的过渡，肤质都有被柔化的蛮明显。第三张一样是黑柔焦滤镜加蓝拉丝滤镜，记住 Brian 脸部的光线感觉。第四张这一张是没有任何滤镜，包含保护镜，可以跟上一张光线的过渡锐利度去做比较，应该浅显易懂。接着就把上述的照片放在同个画面去比较一下。签名会小结，如果以这一场的黑柔焦滤镜1/4，珠光柔焦滤镜1/4，两个去做抉择，我是会选黑柔焦滤镜啊。很明显的看，珠光柔焦滤镜有2个对我来说是缺点：一，原先拍摄其实都曝光不足，还需后置去用 Lightroom 调整到相对正确的曝光；第二，肤质有点假到像塑胶，所以啊，依照我个人喜好，在这个场景，要么是试着用珠光柔焦1/4改1/8，
或者就只用黑柔焦滤镜1/4，如果是1/8应该也是不错啦，毕竟距离大概是50到85mm，偏中长焦。至于要不要再装金拉丝滤镜、蓝拉丝滤镜，就操之在己。我自己是不会装啦，在这个场景最引以为傲的拉丝感没有太大的感觉。动次席这一主题日啊，3天的位置都是同一个，灯光上面照理来说不会有什么太大的改变，最大的变动就是他们身上穿的衣服，还有我镜头滤镜的搭配。这边的照片都会调色过，但没有柔肤，几乎都是使用一样的 preset。如需看未后置的照片，请待最后段落。无任何滤镜，包含保护镜。当锐利度做1忘2的 Sigma 搭配场上的侧光，那肤质的状况会放大再放大，算是对于被摄者们非常不友善的设置。至于为何这一张会很像装上柔焦滤镜，我猜只是因为秀秀子的金色头发让光线反射，也让边缘变得不明显。这支镜头没有装遮光罩，刚好光照过来直接出现耀光。黑柔焦滤镜，如果有看上支影片的人就会知道，黑柔焦滤镜就是要在有被光照到的时候才会有比较明显的效果。这些是明显没有被光照到的照片。我个人持有最久的也是1/8黑柔焦滤镜，可以直接拍摄到光源，会有很好看晕开的感觉。如果在动次席就会有以下照片的感觉。黑柔焦滤镜、金拉丝滤镜，这组合在第一天使用后就决定第2天主题日也是要使用这个配置，可以自由变动金拉丝滤镜的角度，不一定要按照传统水平拉丝这样。金拉丝滤镜只要在没有吃到光线或光源，其实作用只剩下让画面变得更黄一些。珠光柔焦滤镜，如果跟黑柔焦滤镜比较，我觉得可能需要看原图仔细比较才能看出差异吧。目前初看最明显就是皮肤光泽更好了，有一种吹弹可破的感觉。珠光柔焦滤镜加金拉丝滤镜，皮肤光泽感没有单上珠光柔焦滤镜这么明显。小结，简单说，动次席如果喜欢柔和一点，装黑柔焦滤镜；如果喜欢对于高光处理光泽好，装珠光柔焦滤镜。拉不拉丝也是纯粹看自己的喜好啊，我自己会舍去啊。第一次装新鲜，第2次装普通，第3次就懒得带了，大概就是这个步调啊。但柔焦滤镜可以给予一些指出照片的方便，也可以给后置省一些时间。1/4在长焦段，有时候我会觉得效果太多，可能微微的感觉1/8对我来说会更适合。总结，黑柔焦滤镜加金拉丝滤镜 vs 全无。同样趴在椅子的丹丹，装这2片滤镜差异就自己看。数值上使用自动测光的模式，装上滤镜的 ISO 会提高。黑柔焦滤镜 vs 全无这一组，即便没有被光线直射，也是蛮明显的可以区分出。那这组的 ISO 也是装上滤镜会提高啦，但这一组的争议会比较大，因为背景倒数计时器蛮亮的关系。球场上的球员先放上一组啊。如果看球场上的琼斯色温一致 ISO 不同，那就不要比较噪点带灰，单看背景的椅子，等一下是不是会有感觉到饱和度不同？但是我不能够确认，因为这些会反光的材质会因为反射到场灯而有所不同，所以这里就只能展示不同滤镜搭配的原图成果。推荐购买哪一款滤镜？如果我只能推荐一款，那就是黑柔焦滤镜，因为黑柔焦滤镜的效果算是浅显易懂，多种场景都适用啊。推荐的品牌有很多的品牌都有推出黑柔焦滤镜，要买哪一个品牌就由预算去做决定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，下一集 Sigma 28105 f2.8 见，拜了。